大家好，现在我人在北台湾的金瓜石。今天的影片，我们一起走一走九份老街。我们才刚抵达这个地方哦，就已经看到很多的人往九份老街移动哦。而且呢，两旁啊没有什么停车的地方，所以啊都写着停一次150块钱或是200块钱。这边的路况哦非常非常的狭窄。而且游览大车啊，很多，所以行人跟大车啊都要非常的小心啊。大车不敢碰到人，人呢也害怕大车擦肩而过。我小时候曾经有来过九份老街，但是时代久远，所以我的印象已经非常的模糊。我今天呢来九份老街哦，还是挺开心的，因为毕竟哦现在成为数一数二国际知名的大景点。我们眼前哦所看到一大堆。至少是数百人吧，在等待客运啊、公车啊。这个人潮、这个人龙，我真的觉得太夸张哦！每一个人哦，站在太阳底下罚站啊，来一趟九份老街也是相当的不容易啊。九份与金瓜石的命运，从19世纪末开始被金矿改写。1890年代，在基隆河流域发现了沙金，从而带动北海岸的淘金热潮。九份与金瓜石迅速从山间的聚落啊，跃升为矿业的城镇，并且在日治时期达到繁华巅峰。金瓜石在日治时期啊，是日本帝国最重要的金铜矿之一。1930年代的产量在台湾名列前茅。1971年矿坑停采，人群离去，直到1989年的电影《悲情城市》。让九份再度走进大众的视野哦。这家 7-Eleven 的生意会不会太好了？营业额应该算是台湾数一数二的高吧。很快的，我们就已经走到了九份老街的入口 ，People Mountain People Sea， 人山人海，真的非常的惊人哦。九份老街是三横一竖著称，基山街、轻便路、汽车路为三横，树崎路为一竖，中间是斜坡以及阶梯所串起来。使得巷弄可以同时容纳生活、商业与风景，这样立体城镇的结构在台湾相当的少见。现场有大量的日本跟韩国游客哦，据说很多日本的游客是因为台北的九份和《神隐少女》这一部电影在这边取景。我在网络上也稍微查了一下，宫崎骏本人啊以及工作室多次的否认《神隐少女》的灵感来自台湾的九份。而是取材于日本传统温泉的旅馆，比如四国关东一带的古老街景，并融合了日本神话与民俗。但是为什么很多人会觉得，这个电影明明就很像九份啊？是因为这里有阿妹茶楼、九份著名的红灯笼以及木造建筑物，与汤婆婆汤屋的气氛啊，相当的类似，所以成为很热门的神隐少女圣地。山城小径。九份老街狭窄的石阶红灯，烟雾缭绕，与动画场景意境非常的相似。观光宣传，2001年电影爆红的时候，部分台湾的媒体与观光单位把九份和动画连结，所以呢，对是不是神隐少女取景地的印象起了一定推波助澜的作用。结论就是，台湾的九份老街与神隐少女这部电影呢，并没有直接的官方关系。只是说，因为这个气氛啊，环境非常的相似，宣传呢带了一点炒作啦，渐渐的成为日本以及韩国游客心中神隐少女的场景。由于这边人潮实在是太多太恐怖了，所以呢我也上网查了一下这些店面的租金行情给大家参考。如果是小型的店面啊，月租金大概是在4万到6万台币，中型的店面大概是在6万到10万台币。如果是大一点点的店面，约是在10到14万台币哦。我一路逛起来大部分的店面生意都是非常好的，尤其是卖吃的、卖喝的。但是呢，我也看到一些店面呢，感觉就有一点点的门可罗雀啦。所以呢，我想做生意的压力也是存在的。我就在想九份老街大概全部加起来300个、500个店面跑不掉吧，代表有300个到500个房东。每个月啥事都不用干，就有租金收入，所以我想九份老街最大的赢家可能不是这些店面，
而是背后的房东呢？如果大家今天是坐公车上山的话，尽可能的要避开节假日啊，因为车潮多，而且呢，最好也避开正午的时候，因为哇，太恐怖了，人潮高峰啊，而且要留意啊，停车位非常的有限哦。这边阶梯很多，如果万一遇到下雨啊，你一定要带防滑的鞋底啊，而且呢，最好是带一个折叠雨伞。太阳太大，你可以撑；万一下雨，你也可以撑。傍晚呢，山风非常的大，所以最好也带一件薄薄的外套。热门的名店等候时间非常的长，所以呢，建议你可以选一些巷弄的小店，说不定味道也不错。如果大家要拍照摄影啊，也要尊重，不要打扰到当地的居民哦。使用三脚架的时候，你也要特别注意啊，不要影响到其他游客。这里的阶梯由于也非常多，所以也不太适合小孩子或是婴儿车、行动不便者。这边有很多小型的店家也让我们好好的探险，都是一场独特的体验。大家请注意一下右手边这是洗手间，很恐怖，厕所、洗手间严重不足啊！我看这些女生啊，等厕所足足要等20-30分钟以上。各位，如果你来九份老街的话，你一定要先上好厕所再过来。也希望当地的相关单位能够好好的重视，多一点洗手间。我已经很久没有这样子跟一大堆的游客旅客挤来挤去了，可以用摩肩擦踵来形容吧。无论是散客，无论是一团一团的旅行团，人数真的是太多了。这边当地的居民只有几千人，但是每一年九份老街会涌进数百万人。所以很多人都说日本的京都过度旅游，因为京都人也就几十万，但是呢，每一年却要接待500万甚至1000万以上的人潮。但往好的一方面来想，也证明台湾的旅游景点是具有国际吸引力，也为台湾的旅游业带来很强大的动能。所以呢，台湾的经济啊也是非常火热。大家都说来到九份一定要吃一下芋圆。我跟我爸妈也找了一家芋圆店来品尝一下。这一碗芋圆50块60块左右，我觉得分量还可以，味道也不错，里面有各种颜色的芋圆。我爸妈也点头说，有料，好吃。重点是走了这么久，可以坐下来休息一下，喝一碗冰凉的藕饮啊，我们觉得非常幸福啊。大家可以看这家店里面座无虚席啊，发大财。小吃虽然平凡，但是能温暖人心，提醒我们人生的幸福来自于最朴实的小事。热闹的背后也有孤独的身影，就像老街里忙碌的摊贩，他们背后往往有辛苦的故事，告诉我们要对他人多点体谅与温柔。九份老街的街道跟店铺随时可能会汰换更替，也提醒我们世事无常，唯有珍惜眼前。巷弄里面满满的游客，教我们在人生的喧嚣里面要保持一份宁静与自我。九份的夕阳与山景海色，也提醒我们人生不要只是一味的赶路，而是要多花一点时间陪我们的家人，跟小孩子，跟我们的父母一起品尝美食。老街的美食与茶香，若只有一人独享，滋味有限。人生的喜悦，唯有与家人、好朋友分享，才会加倍。我自己很喜欢九份这种氛围，但是呢，我也想要直言不讳的聊一下九份老街的缺点。第一个呢是排队等公车的人潮实在是太多了，至少是数百人。各国的游客来台湾旅游，时间都很宝贵啊，如果都浪费在等公车上面啊，那真的是很头大。第二点是，由于这里都是山路啊，已经够狭窄了，结果呢一大堆的游览车，是不是可以多鼓励一点中型或是小型的包厢车、游览车呢？比如说40人座的换成25人座，或是12人座、9人座的这种小车是否会更适合呢？不然所有的游客都被迫挤在旁边狭窄的人行道，大车怕人，人也怕大车，这恐怕会有交通事故的疑虑哦。第三个，九份老街都是小巷子，有几百个店家，就代表有几百个厨房，万一发生火灾，当然没人希望。消防车我看很难上来，我无论是在路口，像大家所看到的眼前，挤成一团根本动弹不得。我现在的当下，我不仅没有办法往前走，
我甚至被人潮推得有一点往后，那该怎么办呢？我当下并不是很享受，而是感觉到一点点危险的气氛了。韩国在2022年10月29号发生梨泰院踩踏事故，当时呢，地点在韩国的首尔梨泰院，当晚正值万圣节的活动，约有10万人涌进狭窄的街区，部分的坡道还有小巷因为人潮过度的拥挤而发生推挤，最终引发严重的踩踏事故。而且由于地形的封闭，现场管理也不足，加上人群瞬间失控，造成大规模的伤亡。官方数据显示，总共超过150多人死亡这个事件也成为韩国近代最严重的群众事故。韩国是非常先进的国家，也会发生这种事情，所以我也希望九份老街也能够好好的研究一下，怎么样避免这种不幸的事情发生。我跟我爸妈决定在这家店坐一下，吃碗红豆汤。这家商店呢，外面有阳台，可以看到非常美丽的山城，还有夕阳。我觉得运气真的不错大家有机会来九份老街一定要来这边看一下。我在阳台这边晃啊，哇，这个景色太美了。现在的时间差不多是在下午的5点左右，云雾缭绕，帅哥美女呢就坐在阳台边欣赏夕阳，喝着红豆汤，真的是人生一大享受我站在这个阳台欣赏的山城以及夕阳，我觉得今天来九份老街真的是值回票价。太棒太美丽了，想不到台湾有这么美丽的景色。现在我们的红豆藕银汤已经来了，给大家看一下，这一碗也差不多是40块到60块。台湾的食物都非常非常的平价，台湾人非常的幸福各位可以看，这里全都是韩国的观光团，人数实在是太恐怖太多了，全部要排队等着进来，大家都进不去，你就知道九份老街经济有多好，多么的火热了，实在是太恐怖，而且外面还有一大堆的旅行团准备要进场。我可以直接说，九份老街号称是台湾的京都我想一点都不过分请大家一起跟着我欣赏九份的夕阳。九份的夕从不在舞台，因为它就是舞台。当夕阳从阴阳海方向落下，云层被切成一片片的金色薄刃，茶馆窗框就像电影的画格。远山的轮廓被海风修饰得很干净，傍晚的街灯一盏盏的亮起，红灯笼串出一条时光隧道，让人误以为走进了动画或是老电影的场景。九份像一本翻得发旧的诗集，字迹模糊处是旷野前人的汗水，边角卷起处是观光的脚印。它的美值得被世界好好的观看，它的拥挤也需要被好好的治理。铁打的九份老街，流水的旅客，我们作为旅人，不要只带走一张照片，而是放慢脚步，轻松一点，享受这里的美食跟文化氛围。关于九份老街，我还有一点想补充，商业化有一点太严重了，每个店铺都是为了赚钱而赚钱，这当然可以理解，但是能不能够加入有代表特色的文化活动？像我跟我太太去日本大阪的时候，当地一些商店街会有射箭丢罐子穿和服的游戏，或是当地特色活动等等，既可以赚钱，也可以凸显当地的文化。如果可以多一点这种文化店家，避免高度同质化，我想九份老街才能够细水长流，吸引更多的观光客与回头客。九份山城用一盏茶的时间理解一座城，你脚下的每一阶都踩着矿工的故事，山城永远在，夕阳每天不同。希望你喜欢今天的影片，我们下次见，拜拜。